轴承不贴合以及轴承有问题，都会导致咱们前轮有异响声大家需要在这两方面仔细的检查。大家好，我是77。电动车前轮异响这个故障非常常见，因为产生的原因各不相同，我们也做过很多期视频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因为轴承损坏导致的异响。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有用，欢迎给我1圈3连哦。大家好，我是潘老弟。这辆电动车前轮异响，下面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异响声那是什么原因导致这个异响呢？下面有请潘老弟给我们讲解一下。首先我们把那个底刹下来看一下是擦不擦刹皮首先呢，我们把碟刹拆下来检查一下是不是刹皮的原因继续想，这个就是可能轴承有问题了，我们把这个下来看看轴承我们现在怀疑是轴承的原因因为碟刹已经拆下来了，依然有这个异响声我把这个做的螺丝下来拆下轴的螺丝好，我们现在已经把轮子给拿下来了，把这个防尘敲敲下来就把这个轴承下来现在拆下轴承大家敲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不要把轴承给敲坏了。好，我们现在看一下轴承。这个轴承好，这个轴承是好的。这个轴承就不对了，咣咣的响了这个轴承是有问题吗？有问题，有点响声了。好，我们现在给这个轴承更换一个。那我们一个轮子里面是有2个轴承的，最好换2颗一起换最好是2颗一起换就跟咱们汽车换轮胎一样，要换全套。现在潘老爹就拿了2个新的轴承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新轴承给安装上去。这2个轴承是6201的好，6201的轴承，我把这个轴承打上去现在用我们的锤子把轴承给敲进去轻轻的敲进去。前几期视频中我们讲过，如果轴承跟咱们的轮子不贴合，可以使用垫片的形式轴承不贴合以及轴承有问题，都会导致咱们前轮有异响声大家需要在这两方面仔细的检查。好，我们现在这个轴承的更换就已经完成了，下面有请潘老弟给我们把这个轮子给安装上去。它两边2个套大家不要上粗子，左边上左边的，右边要上右边的。把螺丝上紧。现在我们把螺丝给拧紧。响不响好，现在我们再检查一下有没有异响声就没有声音了好，现在就没有异响声了，那就是这个轴承坏了。轴承有问题好，那么本期的维修实录到这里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